你以为一直咳嗽没有喘就一定不是哮喘吗？这可坑了不少人。临床上碰到过不少患者，咳嗽了好几个月，一直按咽炎、支气管炎治，吃了一堆抗生素也没有用，最后检查发现原来是哮喘。其实哮喘不一定都喘，有一种特殊的哮喘叫咳嗽变异性哮喘，它不喘，就只表现为咳嗽，尤其是儿童和女性更容易出现这种情况。这种咳嗽有特点，大多持续8周以上，夜里或者凌晨咳得更厉害，一碰到冷空气、油烟这些刺激，咳得就更凶，而且用抗生素根本不管用。为啥会这样呢？因为这种哮喘的炎症主要影响的是小气道，气道敏感得很，一受刺激就收缩，引发咳嗽，但还没到喘的程度。普通咳嗽和咳嗽变异性哮喘虽然表现不一样，但本质都是气道的慢性炎症。要是你有这种情况，别拖着，赶紧去做个肺功能检查，特别是支气管激发实验，就能明确是不是咳嗽变异性哮喘了。一旦确诊，用哮喘的规范治疗方法，比如吸入的糖皮质激素，咳嗽很快就能控制住。记住，咳嗽老不好别死扛，也别盲目用抗生素，想想会不会是这种特殊的哮喘在作祟，早检查早治疗才能少受罪。